各位观众，欢迎来到特战英豪系列影片，我是瓜子，今天就是要带来各位期待已久的枪法教学。枪法这种东西啊，除了不断练习以外，还有些观念要去记，让你在训练枪法的过程能更快速、更好上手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记得先帮我点个喜欢。如果觉得频道不错的话，那点个订阅，并且开小铃铛，这样就能接收到每一部影片的最新通知啦。好，首先来说说滑鼠。在讲灵敏度之前，必须先分享一个设定，非常重要。请各位到控制台、硬体和音效、滑鼠的地方，点进去有一个指标设定。里面有一个叫增强指标的准确性，预设基本上是勾起来的，没错，已经把它的勾勾拿掉。为什么？我们先假设有勾的情况，你的滑鼠往右移动了30公分，而荧幕上的鼠标啊不一定会移动30公分，因为增强这个原因啊会去修改一些数据，导致每次的距离啊都不太一样。那这种情况啊就会让你无法形成准确的肌肉记忆。而不勾的情况啊，就是你的滑鼠往右移动了30公分，同样在荧幕上的鼠标啊也会移动30公分，让你能好好去养成肌肉记忆，在面对不同情况能适时发挥啦。那改了这个设定后啊，肯定会不太习惯，像我就觉得怎么这么快，感觉比较滑，这都是必须经历过的。相信我，只要习惯了，枪法一定会提升不少。OK， 记得把勾勾拿掉啊。接着，滑鼠灵敏度，灵敏度是大家最头痛、最烦的一个点。从寻找到熟练这个阶段，是需要非常久的时间去养成。所以今天想换个方式来给各位建议 DPI 范围。我找了特战英豪职业选手的一些设定去做了比较。发现大部分的 DPI 啊都会设定在400和800，而游戏内则是 0.2 到 0.4 左右。顺便告诉各位，滑鼠 DPI 去乘上游戏内灵敏度才是自己的灵敏度。那么我就是800乘以 0.25 为200左右。通常灵敏度啊都是越低越精准，除了一些飞来飞去的枪战需要无时无刻的抬头转头，但在特战英豪里不太会有大幅度转动的情况出现。总之建议各位把灵敏度换算完后，让它维持在200到300之间最好。接着就是不停练习去熟悉它，记得时间会证明一切。以上都是针对设定去解说，毕竟在练习前有一个适当的调整很重要。再来就是观念，很多人会说枪不就射吗？有什么观念？我跟你说多的嘞。首先第一点，准心摆放位置，大家最常听到的啊就是瞄头线，因为太重要了。在你平常走路甚至大跑的时候，尽量把准心抬高，去放置在敌人头部。常常看到很多新手走路都是瞄地板，这是非常不好的习惯，因为当你看到人的那个瞬间就是黄金时间，谁先反应瞄到头部并且开枪就是优势。更何况在特战桃里头部伤害很高，常常一到两枪啊就结束了一条生命。当然，瞄头线也是很吃地图熟悉度，你必须知道哪里是斜坡、二楼甚至奇葩高度都需要熟悉。如果你是从瞄地板开始改善的话，建议先瞄胸口以上，再慢慢到头部会比较好上手。接着架枪，当你架一个路口转角处时，准心的摆放位置也很重要。先假设捷径之地浴室门口，我在手 C4， 敌人把我的队友直接打掉了，时间剩下10秒左右，加上装包他只剩下6秒，一定会快走，所以这时候我的准心会离门口远一点，让我可以反应到。这要讲的就是，如果你知道敌人会快走过来，听到脚步声了，那准心建议摆放外面一点，让自己有多一点的反应时间。像是死斗模式，大家不停快走就能试试看啦。相对的，敌人进走不确定情报的时候，准心能再放里面一点，方便直接击杀。当然也不要太贴墙边，尽量留点位置会比较好，这是我的一个建议，各位可以尝试尝试。再来第二点，开枪形式，我把它分成单发、连发以及压枪。单发基本上就是一发一发去射击，前提头线要很准或者打很远的敌人。如果不准的话，并不推荐单点，因为速度慢，如果没点到头，对方一阵射击你一定输。所以我会推荐各位连发，就是速点个3到5发去掌控后坐力。
这个形式啊，在特战英豪里很实用，每一把枪支的前几发都算是非常稳定，就算你没瞄准头部，胸口上方啊也有机会能塞到头，利用后坐力去往上，连发是我最常用，也是我最爱用的一个形式。最后压枪最少会用到的一个形式，常常看到留言区很多人会问说，乖儿子啊，暴徒怎么压枪？换枪会比较好压吗？我跟各位说，压枪真的很少会用到，除非很多人挤在一起，甚至贴脸，所以还是不建议各位看到人就压枪，因为我也不熟悉五发以后的弹道变化。OK， 补充一点，还是很多人会问到开镜好还是腰射好？我会推荐腰射，因为腰射的话，你的视线会广一些，比较好调整准心位置，而开镜射速不但会降低，还有视野限制。优点就是精准，所以建议远距离架枪再使用，更要确保瞄准镜是否在头线位置，不然射速很伤。第三点，肢体动作，急停我相信大家都知道，不可能边走边射击，除非手枪、冲锋枪，但还是建议让角色停住最好。那要聊的是蹲下，蹲射到底好不好？我先说我的习惯，我一定会去做蹲射的动作，开第一枪出去后，按蹲下控制后续弹道，确实会比较稳定一些，但也有致命缺点。当你蹲下没有打死人，你就得死，因为你没办法跑，蹲下其实就等于定住了，所以我不是这么建议蹲射，除非有一定的把握。而这个习惯我也正在改，但你们知道的，一旦习惯就很难去改变啊。第四点，准心预瞄，这点就是看你熟不熟悉敌人站位。先举个例子好了，双塔迷城进攻方打 A 点的话，一定会先看前压点位，然后摆二楼探出来的位置，这个就叫预瞄，猜对方会站的位置。不然等你看到对方再把准心甩过去的话，一定会劣势很多。记住，先架枪的人一定占优势，这也是为什么大部分守点会比攻点好打的原因了。那之后会再针对站位做讲解。第五点，技巧练习，我还是很推荐训练场打高级机器人去练习。记得打完一个，把准心拉回中间木柱，再打下一个。记住之前的分数，一次一次去超越。如果你能维持20以上，那我会跟你说，你有一定的枪法了。枪男您好，又或者打死斗模式，如果你觉得机器人打起来没劲，那就打真人，以第一名为目标，不停去练习，每个地图点位啊都站过、轮过一遍，实战就会更熟悉当下的站位了。以上枪法教学可能不是最好，不是最详细，但一定有帮助。也希望各位能尽快提升枪法，达到梦寐以求的目标，可能是排位白金、钻石、神话，甚至符能都行，加油啦！当然，自己的生活作息啊也要注意，千万不要过于劳累，会导致反应力下降。反应一旦慢，很多机会啊都没办法把握住。OK， 今天的教学影片啊就差不多到这边。如果你对于特战英豪的某个方面还是不懂的话，欢迎留言，我都会看过。如果文字没办法解决，我就会拍成影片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点个喜欢，按下订阅，并且分享给你所有喜欢特战英豪的所有朋友们。我是乖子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This is the beginning. I told them they never listen, but now they see that I'm gifted. I really put in the work, risking for my reward. Put my feet in the dirt and also water the soil. Eat pollens for dinner. I'm screaming out, give me more. I know my future is brighter, that's why I got.